本身材料不好，刷的正面都已经给它翻了，视频化了。你再看的时候就，它是这个感觉。刷好，刷好。本身就这么好，所以我们现在也就是全搭透的时候，但是 A 这里看，对，后边，对，这边的话是。把你这材料试完嘞，啊，试完就行了，让它跑完就好了。你看这也不多，试完了吧？对，跑完就好了。你下去干嘛？